妈妈要走了，我给妈妈把水果洗完了。可以吧，兔子姐，真是一个体贴的丈夫。爸爸来呀，爸爸。3分钟。一二三，爸爸，3分钟到了。这是3秒钟，佳妞。一二三。是知道我要走了，所以你一直黏着爸爸。要叉子吗？要小叉子吗？给你拿一个吧。嗯，格外的甜，格外的甜。一会儿我走了以后，我们俩可以挂挂画。哦，太好了！睡醒以后，爸爸送你去上摔跤的课。我走之前会不会有一个帅帅的小朋友亲我一下？是我吗？也可以啊，你们来喽，帅帅的小朋友来喽，哎哎，帅帅的，两个帅帅的小朋友，拜拜，拜拜妈咪，拜拜妈咪，拜拜，先看个画吧呢，爸爸，你最喜欢哪个你？这都是我呀，这是你。这是我，这怎么长得跟个毛毛虫一样？哇，这画挺好。因为爸爸裹着浴巾呢。救命啊！那你这是在健身房举重？我去健身房举重，你什么时候见我去过健身房呀？就是你在月亮上站着。这也是我吗？人类的一小步。这个呢？爸爸变成猫。这爸爸变成钟了。为什么每一个都是我变成？这就不能是个钟吗？这不可以，不可以，就得是我变成钟。那走吧，咱给挂上吧，行吗？这样，这个位置大人小孩都能看得到。好可爱哦，爸爸。你看这个位置好看吗？好看。这个咱们放在高一点还是低一点？这儿吧。大人也可以。我跟你说，因为每一个人来咱们家都会看到楼道，所以让每个人都可以看到你的画。现在的小朋友真不得了，还挺好的，我觉得。哎，谁呀？Hello 啊，这是我，大成哥。Hello， 哎呦呵，你还带东西呢。这个是给你带的礼物哎，喜欢吗？玩具。对。可喜欢了，高兴。这叔叔对你这么好，这哥哥吧，别叫叔叔了，这是差辈了吗？这不是差辈吧，都差辈。我跟你说，所有比我大的，都管我妈叫丹丹姐，这不是差着辈呢吗？这男孩子长大不能着急。今年几岁了？你跟叔叔介绍一下你自己。我4岁。4岁，你90年对吧？我90年。那你跟我差4岁啊？对呀。哦，你就是在我这个年纪生的吗？对呀，我27岁当的爹啊。我现在27岁。你干嘛要思考这个？每个人选择的人生道路不一样。开始已经安慰你了，他已经开始。哎，你这带一堆什么呀？还我带的食材。我把你做个千层面，你想吃吗？可以。需要帮忙吗？没事。爸爸有棉花糖，爸爸还有棉花糖呢。这烤的可好吃了，等会儿给你烤一个先。要不然你陪孩子吧。做家务不是有好多吗？哄小孩是不会。我就帮厨了呗。啊，这好做，陪孩子得了，真的。我们打败了一个比卡丘小妹妹，你知道吗？嗯。我的宝可梦都巨厉害。叔叔是宝可梦大师。我飞翔一下，飞翔好吧，飞它。好。虫子，它就是个虫子。你有老婆吗？我没老婆。你有儿子吗？我也没儿子。没老婆更没有儿子了。飞它。还有逻辑，你没有老婆更没有儿子了。哦，对，这是一个逻辑关系。太狠了，这孩子。这啥呀？棉花烤棉花糖啊。这烤着好吃，这个的。来，小朋友们。哇塞，这是什么？棉花糖，有点烫啊。来了，好吃吗？好的，丹尼尔吃好开心。
今天过节了，我跟你们说吧。爸爸，再爸爸再给我烤一个吧，对吧？还烤啊？你这一根吃的还不够？那叔叔这个给你吃，这个没吃过。爸爸，咋了？爸爸，叔叔，你老是那个什么？你见这么几遍就叫爸爸了？叔叔觉得啊，用神兽的不是男子汉，因为是用神兽太厉害了。用准神兽的这种就是男子汉。我也不喜欢用，你记得吗，丹尼尔？忍不住。你知道我为什么喜欢用神兽吗？为什么呀？厉害呗。厉害。打一下就死呗。太厉害了，混乱了，没事儿，继续干。耶、yeah.。我觉得你可能一波俘获我儿子。丹妞 ，Go！ 晚上回来吃饭啊，丹妞。拜拜。拜拜。干活儿，我要干活了。需要帮忙吗？没事，我把酱做了。肉馅儿，一半一半。猪肉、牛肉一起啊？对。这烧什么呀？煎一下这个肉馅啊、哦，这样它等会儿它是香的。没有什么，我帮你加速的。啊，你能切吗？能啊。这样够吗？我看看，够了。你看巴图真的很会干。文汉。豆，我这一天吃一点家务没做。挺成熟啊。这个能吃不？能吃，你尝一口。看饿了哥，我记得这个肉末可好吃了。还欠点火候，够了够了够了，哇，你给人吃光了，我看，真好吃，香啊，这是太香了，这个，你想想，猪肉、牛肉混一起，香没了都，给我一碗饭，我就全能干完。等会回来你给吃光了，朋友。都是面没得用了，可以吧？味道还是嗯，好吧好吧。看啊，跟你说怎么玩啊。首先，第一层还是为了防粘，不用太多。然后这个面啊，这就是千层面那个面。对的。这个叫 ricotta， 这个会做蛋糕啊，什么时候用？啊，每层都要加点奶酪。对呀、啊。哇，太难了！哇，这个绝了！这个是什么奶酪？马苏里拉，扎塞勒，这就是这个。你没有这个，你不拉丝。哦，又换了一种奶酪。他们家弄的这样呢，你家奶酪都自己留了，太爱吃了。这个其实加了，你整个菜就基本不用加盐。这一个大千层饼5000多卡吧，差不多。但这个确实热量高啊，炸全是奶酪，炸弹。吃了这一个东西能顶5天。去吧，我的小名5000卡。5000卡，去吧，5000卡，千层卡。太高了，这馋没了。打会游戏吧。哎呀，来吧。加速了，完了完了完了，最佳表演者揭晓。哎呀，我看过我的面，身体完美腾出5000卡。好了，来闻一下，小心特别烫啊。妈呀，皮
这东西，哇，热量炸弹，能不好吃就有鬼了。哇哇，这个闻一口食卡。啊爸爸，哎，宝宝来了，宝宝来了，他好可爱，还挺娇滴滴。爸爸来了，宝宝来了，可以啊。Hello, Hello。哎呦，拿着俩玩具就回来了。对，他跟我说了，家里来且了。Hello, Hello, 嫂子好，嫂子好。来吧，朋友们。哇。我们把他们请到玩具桌上，然后给你擦擦小嘴巴吧。我的天哪！啊、这发男的造一下我。这个是你的，Daniel。别掉地上啊！小孩吃这个疯了，香疯了。真的太好吃了。这可以吗？这个颜值可以吗？这个可以，就绝了。行，他刚说的也挺细的，这观众肯定有模仿着做的。好吃吗？嗯，味道可以吗？嗯、这肉酱我一定要学把它学会。那你们不干脆坐在我们家来做。真好，这小孩。嗯嗯，可以再加。Parmigiano di Reggiano。太爱奶了，喂。你用来点吗，丹妞？用。用。完，这孩子遗传了。Excuse me， 我不用了，哥，你不要是吧？你还稍微有点自觉，我算了吧，抵抗一下是吧？你拿个杯子，妈妈吃饭了，你还记得我呀 ？Sorry， 我们仨已经吃嗨了。妈妈吃饭了。好嘞，我们仨已经吃嗨了。哎、啊，我觉得你们画面太和谐了，我感觉我是那个多余的。那个，我是要用手抓吗，先生？不用吗？一人一个。当女人假装客气的时候，是最可怕的时候。你有点了解呀、啊。职场经验。我老板对我可客气了，就有事儿了，我吗？好好吃，可以吗？爸爸，我再来一块。嗯，比你能吃吧？真的，正好一半，咱们冰起来，妈妈。明天吃，对对对，明天吃，后天吃。明天还来呀、啊？没有。我在家务学院做了一个三明治，今天做了意面。垃圾食品之王，全高热量。全都是热量炸弹，还留了半个呢。我直是不是直接放冰箱好？家务学院是这么说的吧？对对，不会滋生细菌。冰箱门为啥呀？没有，我现在把这个包进去。啊，叔叔，你把你的那两个东西都给带过来。没有，挺乱的。你不会玩了一天游戏吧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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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早上吃水果的叉子都还在，你是故意给我攒一天的吗 ？Sorry。妈妈，你不刷了。我觉得我十分钟说好了。哦，真的。啊！哟，划破了。妈妈。救吗？划着手了。因为把刀放在里面了，我也不知道我怎么想的。没事，拿点纸吧。不会。就故意逃避家务，被发现了。没有，我傻了，不能把菜刀放在。我觉得你一回来，我就是变成傻子了，真的。就你不在的时候，我觉得我挺厉害。这个挺甜哈，你一回来我变成傻子，这种话，回味有点甜。是
是是，就情话说的。这里有道馆吗？那这里玩是玩什么呢？啊，我太无聊了，你来站着陪陪我呗。来了 ，Sorry， 我被男孩子们给吸引了。曾经有一个特别有担当的男生， Sorry. 他跟我说，我以后一定不让你进厨房。后来这男生手指头断了。现在厨房成了我的家，我爱他。我现在需要有一个人帮我把这儿给摆好。好，我来帮你摆。我再擦一下，有点湿。老婆，你看，油烟机我都擦干净了。哎呦，不错哎，这么短时间擦这么干净，怎么做到的？咱不是有这个奥妙厨房重油无净吗？天然小苏打配方，十秒去油，还能除菌。你看，轻轻这么一喷，一擦就干净了，棒不棒？还知道这些，不错呀。哎，谁呀 ？Daniel， 有人敲门，你可以帮着开一下吗？我来。有学院任务。这晚还有任务啊？兔家务男巴图，之前你在学校学习了很多新知识，现在希望你通过实践来巩固知识。今天班主任要布置一项家庭作业，我布置的，请你带上妻子和大宝进行为期一天的农村体验生活，期待你能顺利完成工作，和家人一起创造很多美好的回忆。班主任傅首尔，让我大声地读他的名字啊，班主任傅首尔，充满了这种怒气的一个阅读。Daniel， 明天我们去农村玩好不好？好，好，耶！小孩高兴。你这个一家三口，就那小朋友肯定是开心，开心，开心，出去玩了，开心。那个，你刚才那个吃那个肉酱，你给我们形容一下，那个到底那个口味怎么样？还不够饿，别形容了。我记得咱们这个露营的地儿，那做饭还挺好吃的。他们还在吗？你现在已经饿得不行了吧？你，我不行了，赶紧快快点吧，我好饿。刚才那个通过半天跟这个丹尼尔的相处，就跟他处成了很好的朋友。我一进去我就拿捏了，一下就把他吸引住啊。因为我平时还挺招小孩子喜欢的。那如果你将来成为了一个爸爸嘛，你跟孩子相处，你是更希望就是你觉得是跟他做朋友比较好，还是说要保留一些父母的那个威严呢？对，我应该，我喜欢小孩，我也想生个女儿之后。小妙嘛，我其实一直惦记你家孩子。我家孩子，你家孩子已经养好了，你就交给我，就是当个干儿子，我带着玩。你觉得我有这勇气吗？你交给你，我这十二年我功课一回，跟你玩三天回来，叛逆的家都找不到。我买吉他，对，我要让你炸。估计回来以后说什么都是李诞说了，怎么样。创意披萨就这个呀？需要我帮忙不？完全不需要，你带孩子。行，我就问一嘴，我这儿有俩烤盘，咱就俩烤盘啊，一甜的，一咸的，可以吧？就一个甜品披萨，可以啊，一个正常的，好不好？可以啊。这个是披萨饼的底，然后这是一些菜，菠萝，对，这可以做好几个，其实挺好的。咱来吧，这些简单做着。给你们做一个夏威夷的吗？还是做一个标准的？好嘞。Daniel， 你想吃夏威夷的，就是披萨里带菠萝的吗？啥？你想吃正常的披萨？爸爸，你看他是谁 ？Daniel， 你想吃？铁甲暴龙。铁甲暴龙的进化，双甲暴龙。叔叔，我们把帕鲁恰给拿去了。切个菠萝吧，给你们做个夏威夷吧。
这菠萝真甜。哥哥精灵不错吧？叔叔精灵不错吧？还什么精灵？乾隆。你还有卡布明明呢？我看看你们卡布明明，那你用一下你的卡布明明。加工机的性格。我看看你们卡布明明。速度208。我觉得你今天已经俘获了我儿子了。你看这个。我觉得你可能一波俘获我。鬼龙。Jerry Tina。你这走到哪儿？地理中学，这儿的地理中学可好了。我不知道这个版本怎么下，怎么去地理中学？嗯，冲不到别人。就问你爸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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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了？我们这个版本怎么下地理中学？用背包。背包。背包重要道具。背包重要道具。有一个叫探险工具。哦，我知道了，知道了，想起来了。考8至12分钟，8至12分钟就可以了。呼，来吧，主子们。什么呀？你买的巨甜，是吗？我就没吃过这么甜的菠萝，真的。你尝一口，丹妞。好吃。嗯。再来一纯肉的吧，培根。OK， 你看一下我的那个 Let's Go Eevee 里的怪，你看了吗？我没看啊。这是我玩的最多的，这是你通关的那个200小时，给你看一眼啊。两只喷火龙，两只喷火龙，一个 X 一个 Y。哦，哇哇，哎呀，我所有都是最好的，而且全部都是闪光。这个叫盔城马了，烈马。这版本烈马也好看，你知道这版本可以骑。是这样的，嗯，我们骑烈马。马上、啊、我给你给叔看一下啊。我要骑烈马吧。我去，我听到噼里啪啦的声音，为什么？快来吃饭，朋友们。你叔叔听到有闹铃这然后人了。嗯，这好香啊。剑我有，剑我有。剑叫苍什么？剑也没有。那个剑的那个狗叫苍什么？哦。帅不这个？白的神兽，黑白。过来吃吧，丹妞。你还饿吗？饿。这个好吃，快来吃饭，朋友们。我觉得啊，嗯，还可以。我就是带他玩宝可梦带的有点早了，因为我也爱玩。其实7、8岁开始玩还行。我是6岁接触的，我也差不多。啊、哦，不是六岁，不是六，六年级不是六岁，六年级说错了。下课在男厕所偷偷玩，真的是这样。我老妈她给我把游戏机藏起来了，就跟你们一样，把游戏机藏起来。我就说。我那游戏怎么不见了？然后我以为是我弄丢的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就不跟他说了，我就假装没这事儿。后来我就不惦记了。我小时候，我妈藏我键盘，就有一电脑没键盘，没键盘就开不了机。